哦，这黄花好漂亮。这蜜蜂好忙哦，这有多少蜜啊？它采了1分钟了。嗨，我现在的所在地点呢，在如果我记得没错，这应该算苗栗县的头屋。那这个是雅文贝欧的另外一个园区，叫玫瑰花园。那这个园区我来第2次，我一直觉得这个地方很值得来逛一下。那它不是，就是说它这些花啦什么，当然是就是免费让大家欣赏。那它主要是卖它里面的产品。你来之后，其实你也不会迷路，只要你这条路走对，就是台13，你会觉得非常漂亮，然后香味也很够，然后你一开始应该拍300张会跑不掉。当然你要注意防蚊，还有就是这毕竟是玫瑰，它是有刺的，所以你要是带小朋友来的话，其实不要让它狂奔。可是它的路都是好走的，没有太大的问题。它都有适当的摆一些桌椅可以坐，所以你也不会逛得太累。那它的主建筑物就是这一栋，那里面就是它卖产品的地方。那你面对它的左手边有个叫世界之梯，上面你可以稍微看一下，它上面有做一些用那种锻铁做的一种，比如说自由女神像啦、101建筑啦，一些比较有名的，那你也可以看一下。我觉得它这个已经是博士级的。种玫瑰花、种植物的人，所以说它很多地方你可以细看，它都有介绍它是什么花，那是什么花，它的品种怎么样，有没有香味。这也是玫瑰花园，完全没有错。可是人就是要歪肚脐，我们要介绍绣球花，因为我自己买了2盆，那现在叶子花都掉光了，正想我要怎么种。然后我这一次看到它这个其实很漂亮哦，你看哦，你如果从这样角度看过去，它刚好像一座山，然后它这里可能有好几棵在一起，然后。哦，你看哦，原来我想说它这个都要长叶子，然后长花，因为我们一般在看卖的时候是整盆嘛。可是其实它会木质化，所以它不是1年生的，它可以继续往下种。所以你看它这个，你看它这个就长了一些叶子，然后长花、长叶、长花，它中间都没有叶子，没有关系。所以是不是在修剪的时候，我们就是可能要看哦，有的就不要修剪，它还是会这样长。哦，这个是绣球花，我觉得这个绣球花超漂亮的。好甜哦。然后我觉得这里还蛮漂亮的，你看今天没有很多人这样，如果你这样拍出去会很漂亮。发现它这里整个园区的颜色哈，就是花草之外就是用黑跟白而已，这样很简单，我觉得还不错。我希望介绍南部的朋友可以来玩。而且这一带，你往北的话就是头份啊、竹南，往南的话就是苗栗市，所以还蛮多东西好吃的。我发现在大自然里面哦，亮色的那个黄色啊，其实很亮眼。之前其实我没有很喜欢黄色的东西，可是最近觉得只要有一点点颜色跟黄卡在一起，它比较耐看，我觉得比红色还要耐看。我觉得如果我们将来去另外一个园区，就会看到这个那边那个园区那个人超厉害的，种这个很强。这个溪拍很漂亮哦。因为我觉得他很善用他的墙壁，然后之前的还没有，可是其实它上面在种花的过程里面，它都有写它的品种。比如说像这一盆，你看哦，他写说。它是法国来的，叫做欧内斯特卡尔瓦夫人，是不是这个人发明出来的？它是粉红色，然后微香。将来下次来你们可以来看，是不是粉红色微香？粉红色，没错。其实它这边每个区都有取了一些名字，那我们不用一一介绍，因为你从大门进来，你看它的右手边就有一个区块，就会介绍这边的一些。名称啊，或是它的动线啊，那你现在看到就是这边是厕所嘛，然后那边就是咖啡区，然后咖啡区的后面
你如果看远方的话，都有一些断铁，有一些建筑，然后这就是他们主要的展示区。那他们的工厂其实都设在3楼，然后1楼呢就是产品的展示区，然后也有游客中心，然后这边也都是逛的地方。所以来这边，我觉得你看我们刚刚从玩到现在，我们从来这边2、3个小时，其实还没有机会花到1块钱。所以这个地方，如果是没有来过的人，我蛮建议你来一趟的，因为那个我觉得蛮值得一逛，而且因为它每个东西都有介绍，像这个写这叫弹簧，然后它写它味道很强，那我闻了一下，真的很强，所以跟刚那个墙壁那个玫瑰都不一样的香味。我觉得有些东西我们一开始会觉得说是不是化学调出来的，其实并没有原来大自然原来的味道就是这样子。从主要建筑物进来之后，它放了很多照片的简单介绍。我看到他们摆的画，有萧敬腾的签名，我记得这应该是萧敬腾的签名。人参、芒果雪酪，这里有很多口味的哦，有龙井巧克力、蜜桃、哈密瓜、红酒、凤梨，还有炭烧咖啡。你要去拿这个杯子来装才能吃。记得哦，可是这不是冰淇淋，这个是肥皂，对不对？好，因为我很少做体验，所以我发现对业者很不好意思。它这里其实有很多可以现场试用，还有闻味道。所以我们刚刚前面介绍冰淇淋，其实它是洗澡的，那它1罐现在它是有折扣啦，我怕各位来的时候状况不一样，反正大概就100块，那你可以买各种味道回去洗。那它这边现场都有它的产品可以试用。那现在是防疫期间，可以多洗手。彩妆的产品，还有一些调理的产品，还有一些衣服、洗发精，调整型内衣。所以说，如果你刚好要来这边有这方面的需求，可以进来看。那我觉得价位好像也不会很高对啊。你有福气了，你现在可以选很多。看人家花床、花架、拱门、围篱及墙上的玫瑰叫慢性玫瑰，它的枝条如藤蔓，大中小如花朵皆有，是最好的装饰品种。我们刚刚在那个玫瑰故事馆看他影片的介绍，讲的没有很长，可是对门外汉来讲，其实可以很快的了解。比如说，他讲那个花的形状，然后它的什么键瓣啊，它的花瓣，然后它的比如说一根它有的是可以长10几朵，然后一个可以长1朵，然后还有讲到它有各种香味我觉得。看完之后，你有一个普的了解了，最起码可能在赏花的过程里面，你可以知道一些重点。那我们现在在这个位置呢，就是它的完全以喝咖啡为主的一个馆，就是面对它建筑的左手边。所以我们也选了2个不同的口味来喝看看。那我是选择中焙的，那摄影师是选择浅焙的。那一个是吃什么新卤的，一个是吃什么梅心卤的。等一下，因为我们可以拍那边嘛，那边它正在冲，然后我们等一下就可以喝看看。我们从花区，然后刚了产品，然后整个逛下来就是讲真的啦，就是很疗愈，你不需要抱任何目的，我是这样觉得。那我们最后发现这一区蛮有意思的，因为这区有些花是我没看过的，而且它。不是专攻玫瑰在这边，而是有蛮多绣球花的。但像这个我就没看过了嘛，我这辈子没看过这种花等一下我一定要扫描一下，这到底是什么花。那这个影片可能就决定在这边结束。那这个主要是介绍给真的没有来过的人，因为我觉得它蛮适合逛的。那雅文总共有4个区，4个园区，这是其中一个。那我希望把那4个区都介绍完。那另外一个区在三义那边，也不错，可是没有这个地方那么大。不过那边可以预告一下，那边那个
那边的种花的专家对那个多肉植物好厉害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